办这种没关系。香港的4年，真是你27岁了，7、8年了。哦，还能买的。哎呀！他是警察，在香港，开玩笑，国内叫公安。他上班了，那个香港警察的。好，然后我知道他挺大。好了。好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，西门！好啊！加油！好，加油！加油！好啊！Let's go！加油！我睇啱佢走，你走得好啊！我點解唔讓我嚟嘅先？